刘嘉玲晒与梁朝伟、孔小振在近日儿童慈善活动上的合照，梦幻联动了一波。从晒出的照片可以看到，刘嘉玲一身黑色礼服，妆容精致，一旁的孔小振蓝绿色吊带礼服，青春靓丽，感觉孔小振结婚以后真的很幸福，整个人看起来都在闪闪发光的感觉，浑身散发着幸福的光芒。身为社恐I人，梁朝伟真的有点搞笑，一堆美女的合照他主动靠边了。刘嘉玲与梁朝伟的合照，虽然二人结婚多年了，但感情依旧如初，两人的手还牵着，看起来很甜蜜。梁朝伟和刘嘉玲都是中国演艺圈内的知名演员，两人在一起工作了多年，也一起经历了许多风风雨雨。梁朝伟与刘嘉玲爱情长跑几十年，是演艺圈的模范夫妻，网友称二人是社恐和社牛的完美组合。刘嘉玲此前也表示过